从小的听话听佛，好好上学。他爹他妈不在家跟着我，从小的供应咱上学听佛，学习不孬，叫他好好干呗，为国家贡献。他认定的一件事，他必须他得完，他得干好。他认定的，他学你不用管他，他认定的一件事，他必须干。希望他圆满的把任务完好，胜利的回来。我想跟他说，高高兴兴把这个任务完成，把党交给的任务顺顺利利完成。